修车必须要有工匠精神。玩路看大叔，兄弟们，今天又有一台来自宁德的本师兄弟路虎揽胜行政18年的，跑了7万公里，就一个简单的发动机故障灯，让这位大哥折腾了2个月还没修好，究竟什么问题？其实这问题很简单，就是气门室盖内部损坏了。 导致的问题，内部损坏导致的漏气，这个膜片它已经换过了，就是这个膜片，它在宁德换了一个这个膜片，但换完之后故障依旧，什么问题呢？内部的结构，很多时候气门室盖漏气，它不单单是这个地方坏，而是内部的结构损坏。那么开到福特来找我，必须给它一次性修好。你看看这个胶圈、胶垫，兄弟们，全部都老化碎掉了。 当然了，拆这个右边的气门室盖，我们左边的气门室盖垫也一次性帮它换好。这一套是我们加机油口左侧的气门室盖密封圈，这一次有拆机械增压总成的情况下，就把它一并更换掉。要不然你下次左侧漏油了，那又得拆一次机械增压，费用大大的增加了。没错吧？你看，兄弟们，全部都老化掉了。包括在施工的过程中发现了这台车子的避震漏气，那么避震漏气是可以修的，兄弟们。 花小钱你也能把车子修好，看看这换下来的旧的旧的避震皮囊套完全可以修，只要你的减震芯没有坏，没有漏油就可以修。然后呢，这台车子还做了后刹车片，简单的维护嘛。当然了，还发现它这台车的一个问题，这叫压差传感器，来，还发现了它的一个压差传感器断掉了，我们师傅进行修复，可以修复得起来了，坚决不换配件，兄弟们。 里面还有一个压差传感器也在修复，那你们看一下，这个压差传感器还在修复。我们的师傅拥有妙手回春的本事啊，兄弟们看一下，压差传感器这边断掉了，因为它是塑料的，在发动机侧面它很烫，塑料会断。这个我们在拆装前已经就发现它断了，告知车主之后，我们说这个不需要换，可以帮你修。修完了还很细心的帮它喷上漆，看到没有？什么叫做省钱？找对人，你修车就是省钱，一步到位。 啊，那么这位车主很满意，我们给他修车，等住，再过1个多小时车就修好了，兄弟们，车主大哥在这里，业务非常忙啊，我给你以后当助理就可以了，大哥。当然了，更换气门室盖的时候需要拔到喷油嘴，喷油嘴的胶圈一定要更换，不然的话它会出现漏油。刚开始装上去可能不会漏，但是在使用过程中后期它会出现密封圈的损坏，然后出现漏汽油啊，这一点一定要注意。很多人 都不换到最后就是漏汽油，然后又重新的拆装一次了。当然了，拆装机械增压的话，你最好是把 Y 字形的水管给它更换掉，一步到位的。因为你下次如果水管再坏，你又得再拆一遍上水管以及 Y 字形下水管。这些就是修路虎车的一些小技巧了。路虎车为什么能修得好？因为修得多，它自然而然就要能修得好了，没错吧？关注我，教你轻松玩转路虎，让你也能够满满登登开上好车。